解放清真备有夹的兰州拉面，这个兰州拉面真的老好吃了。汤底都是牛骨熬制的，真的可以说你在外面吃兰州拉面差别太差别。香香辣辣的，因为能吃到那种肉香的感觉，虽然它没有肉哈。这个汤是一绝。再来一口，之前这个的话是24块9，现在直接19块9。好好吃。这种冲泡型的素质的小姐妹真的很需要。这一定要说真的很好吃。